提醒一下各位问界车友啊，只要你开的是问界，无论哪款车型，金车提回来务必要安装上这个重要的小配件，已经有不少车友都中招了。首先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调，来到座椅后面，可以看到除了后排出风口以外，座椅下方还有2个口子，这么大的口子就这么直接裸露在外，里面只有一层单薄的尼龙网格。平时后排乘客鞋底的小石子儿、小朋友吃的零食、碎屑玩具都很容易顺着这个斜坡直接滚落进去，一旦掉进去，想要取出来的话，只能拆掉整个座椅地台，非常麻烦。每次开车时还会产生各种哗啦啦的异响，食物零食也会在里面腐蚀发臭，产生异味。开维修店的朋友建议我可以装上这样一对保护罩，它是黑钛304不锈钢材质的，原车1:1开模，撕掉背后的无痕胶，直接对准位置给它按压装上就好，严丝合缝，宛如原车自带。它是这样密集的条形孔洞，可以有效的把各种异物阻挡在外，同时也不会影响后排的正常出风，外观相比安装之前也更好看了。真的是小东西大作用，建议每一位问界车主都把它安装上。